大家好，我是阿东。古代有句俗话叫久病床前无孝子，那么现在社会呢，到底是子女给老人养老比较好呢，还是送老人去敬老院养老比较好呢？那么今天这个话题呢，我们问问看这位亚索他是怎么回答的吧。现在种老多的爷娘送到敬老院，搿是啥里种情况呢？哪里种情况？送养老院没送老人啥人管啊？老人有眼钞票伐？搿么应该钞票就送到养老院，那么是个办法，这个养老养老，有时候老人为啥以房养老？嗯，在房子底下，他那房子买他，搿钞票就是以养老。那子女勿好去抢伊个，嗯，勿好抢伊，搿法律有规定的呀。对对对，养老钞票，哎，你身体自家要想哪能处理财产，因为有权利啊。侬勿好抢伊。搿么侬觉得子女来养自家爷娘好呢，还是送到敬老院比较好呢？我当然最好子女养伊最好了。嗯，那侬陪牢伊亲近伢子，养个伢子。对。子女没讲要实力，没实力。哎，搿难个。嗯，搿要分情况来讲个，是吧？每家人家情况勿一样。情况勿一样啊！每个人个身体状态也勿一样了。哎。侬有个老人，侬阿拉再过这个老太，吃了今年一百岁了。哈哈，一天到晚等嘞，哎，伊拉儿子嘛就到礼拜天帮伊送送饭，领到最后一个上午洗，啊，帮伊打打弄弄，对对，也老好。搿还要看人的，看人的，哦。侬讲介老的年纪里，侬一家头好被困吗？搿么一样的呀。侬老人也要有眼实力。我譬如讲侬老人，侬像我搿这个老太，一百岁了，叫命一百岁了，嗯，伊一家头蹲辣一间房间，两三天。搿么将来伊跑脱了，迭个盖房子就是儿子啊，就是一个儿子啊。这个女子你刚才想老早也是你去清人光，这个女子这个小人五岁也领得来了啊，你是刚才养狗领养小人，嗯，也想要吃到这次了，那么那个领了做啥？领了我带就想将来老养老，对，有个依靠，有个依靠，而且也没工作啊，老早在五八年一批女同志们都当，在为了领小人，不上班，对，对吧？又没工作个，老早靠老头子吃个，那老头子死掉了，吃低保。嗯，再讲了通俗点，到老了，希望不要把子女看上去是啥气。啊，身体自噶身体要健康，啊，我小人呢不来啥气了，每天都要买个了，生病不晓得，你是来吗？阿拉再讲不晓得，嗯，再困了，再来空调屋里头等了一个老人，嗯，对的，不要紧。四老五十啥了？对，所以讲嘛，还是送养老院，送养老院。我讲起自家爷娘没用的，不好讲啊。自家爷娘嘛，对，现在小人侪比较娇生惯养。等到侬四老五出了身高头了，那个东西已经身体上已经差就太了上高头了，所以讲自家身体要好，还是把阿拉小的一辈减少负担，对吧？啊。搞了，这个句我们搞了鼻子高头了。嗯，自家做爷娘，到了那个人自家脑子清爽。嗯，我一定要自家保重。嗯嗯。哎，小子，侬来干？你好，我来了。嗯嗯，自家保重。自家身体好，不要把小人找麻烦。嗯嗯。那当然，这是属于重点，老师清爽的。但是有时候爷娘身体不好，也没办法呀。嗯。侬认为伊要身体不好，早讲了迷信的，这就是侬的命。对。